注意看这个佛七课颂第一页，杀尽的皈依。先唱央知净水的这个赞，那么等着南无清凉地菩萨摩诃萨三唱之后，那么就念大悲观世音菩萨三称。三唱是随着铃鼓啊、木鱼法器唱，那么三称啊，就是但是这么念，那么但是大木鱼跟着念，跟着我念，这样我起腔，你们这个大众中，那个尼师中有没有出家念久的、会打法器的？那么现在的温老师做没做过？做没做过？看做没做过佛七的？要没做过，我明天早上再安排分派分派哈。都是这个法无定法呀，也一法不一人，只要会，那么就可以。先唱央知净水的赞呢，我们就是说是开始。我最后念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三称，这时候打什么大木鱼啊，念起来，完了我就那个说这个白水文。白水文呢是一压着一这个文那个义理加持这个水。水要有八功德水，大家一吃这么祈祷就有八功德水。完了自天真回归真如自性啊，第一地天本觉立体，那么这样子能洗垢这个洗涤这个众生业垢尘，这样子这个被尘和觉啊，那么由作恶而反个清净，才能譬如变入譬如花藏界清净。清净的一尊法界，各种无处，这样才是超时脱尘，这个水才有力量，那么加持我们这个道场。希望大家用功啊，很顺序啊，没有一切障碍才好。然后我这个把这个菩萨流头甘露水念完了，这个四句偈。开始就念大悲咒，这时候就先在白水文前称大悲观世音菩萨三称，那么完了，那么令此贪嗔请清净
菩提柳州甘露水，这四句句子过滤之后，就开始就从南无大南无喝了当的了耶，从大悲咒起，大悲咒起啊，那么我就在这加持，那么大家一起念也是加持，加持之后呢，摩诃心摩诃波罗蜜多之前呢，大悲咒之后啊，还是添一遍般若心经好。那么我举枪我去念，大家就跟着我念啊，然后像早课一样，心经之后添摩诃般若波罗蜜多三叉，完了再大乘常住三宝念三遍，拜我拜三拜，大家一起跪下读书文。读书文我就大体都照着大忏悔文八十八国那个大慈大悲悯众生的四句偈，我们先赞佛就可以啊。完了读书文呢，大体先普皆回向，给法界众生回向啊，那么然后给我们这个世界里祝和平，那么再祝我们的国家啊，那么社会繁荣安定，经济种种啊，再给大家我们个人回向，完了开始就唱观音大士喜好愿通的赞啊，喜好赞的无差不现身之后，就南无西方极乐世界大慈大悲阿弥陀佛念，念了这时候有少安法师，现在在没有在啊，那么少安法师领一位尼师是两位尼师到那个功德堂啊，莲房堂啊，那边去捻香，代替我捻香也可以说，我不就不会出来进去啊，高高低低乱走啊。那么由少安法师代替我去到莲房堂、功德堂去捻香，等着我们大家一起就在这念佛，希望这个是大慈大悲阿弥陀佛念佛。念佛等着上法师，那么上完香了，回来了，归位了，那么这时候，维诺斯就打了一下大清，两下大清，那么完了，我再配合着再念着，是完了最后就上班，上班就是一次烟经功德回向护法明天，护法的天龙八部。三界业主临终，这回向三身水身啊，大江啊，大河呀，大洋大海呀，这是水身。业主就是三身，土地一切啊。那么守护切然真宅就是韦陀菩萨和切然菩萨、关公，那么好多好多修为，真正的那个护法。那就是真正的主宰啊，那么我们大家为了祈福报啊，保平安，一切都顺利，平安，善良好，这是给俗的回向，完了给真的回向就壮阳无上的这个菩提真如自性。分觉立体，那么这是给我们大家回向，另外普皆回向，普愿法界冤亲，也就是一切众生，一切众生不是冤亲是亲，我们普愿法界冤亲，那么共有弥陀愿海，都能将来以身信千愿度恒，超越娑婆的苦海，那么进入弥陀的愿海，生得极乐世界，那么就到这就可以。那么现在我们准备开始啊，我去从那门呐，我去念，杨枝净水一切都准备好了哈，那么我们就准备开始的。大家一起向上。拜三拜啊，大家要是拜不开，我个人就拜，能拜就一起拜啊。那么维诺斯打引磬，
南无常住十方佛，南无常住十方法，南无常住十方身，问世一起跪下。大慈大悲悯众生，大喜大舍济憨事，向好光明一字眼，众等自性归命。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消灾延寿药师琉璃光王佛，南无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南无大慈弥勒菩萨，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南无大智文殊师利菩萨，南无大恨普贤菩萨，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南无大力大势至菩萨，南无清净大海正菩萨，今有一世天下，南瞻部洲，中华民国台湾省，嘉义县，番路乡内翁村义德寺大专学生在界会佛齐弟子众等，今日在这些会啊，那么男学生斋会过去之后，又举办女学生的斋戒会，接着就今天呢研究，明天举行女学生的佛齐，弟子众等啊，愿以皆称进敬。依本师释迦牟尼佛所说阿弥陀经，那么鸠摩罗什三藏翻译，那么玄奘三藏也有翻译，我们依着阿弥陀经佛说说的只持名号那么要念七日求证一心不乱，了脱
物是皆来六道轮回啊，那么出没于生死海中啊，生老病死啊，那么种种的苦恼，那么求生极乐世界，高者上品上升，那么低者下品下升，也胜过在娑婆世界呀。那么六欲天、四禅天、无色界天，种种的那个福德，享受。因为我们大家要能生到极乐世界，能见到阿弥陀佛，请阿弥陀佛给我们说法，当下证得无生法忍，超过六祖菩萨，那么给参学的参合子，那么指点，禅宗的要义，叫他当下开悟。我们问的，弥陀如来的开始的说法，当下能证得无生法忍，然后恢入娑婆呀，那么普遍法界，度脱有缘，以至于法界的众生，那么通出苦海，共生极乐。那么在极乐世界，弟子众人也愿意，渐渐地超越三仙师弟，等觉妙觉，证得佛果，愿意法界众生，那么也是如此，超过三仙师弟，通成佛道。又愿弟子众等，于现下佛七气中，克其取障，念佛三昧，一心不乱的功夫。那么这样子，弟子尊等啊，晚生极乐世界，今生那么练这个功夫得有八我，那么有深信切愿，才能有笃恒。那么不须来娑婆世界，说是人生难得今已得，佛法难闻今已闻呢。此生此生，那么今已度我，那么往生极乐莲花化身，弟子众等愿将所修，信佛以来所修的功德，大佛期，那么所修的功德，一心不乱，念念相连呢，达得一片呢，那么念佛三昧的功夫，求生极乐世界啊，为愿十方三宝啊，阿弥陀佛大慈悲父慈悲摄受啊，我们大家就地一拜。又愿以此功德普皆回向法界众生，通晓三障诸烦恼，通得智慧增福报，普愿灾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又愿以此普皆回向功德回向于我娑婆世界南瞻部洲那么全世界的众生呢那么共享和平增加福德智慧不起赫子种种的科学武器的战争那么世界人类的道德增进福慧增长。
又愿我中华民国经济繁荣，国民道德增高，弟子尊等愿将以佛法的功德随缘度脱众生，度脱中华民国的同胞，那么增加福慧呀，民族弘悟，国道下长，法轮长转，又愿我台湾全省父老兄弟姊妹们那么渐渐更能普遍地增加也信奉无上的这个佛法，那么对于信心在增进那么增福又增慧那么弟子尊等啊，愿随弟子尊等的力量弘扬佛法推动国民道德能增高社会经济更加繁荣那么大家都能法心如数吃素那么孝顺父母兄友弟恭爱护子女那么同胞那么都能和和睦间保持国家的安定政治清廉经济繁荣那么弟子再三再祈求我们台湾全省父老兄弟姊妹们的民族道德仁义礼智信那么再增加再增高我们再拜一拜。又愿众等弟子尊等三藏捐除福慧增上一切事缘吉祥顺利消灾免难身体健康疾病早愈那么弟子尊等要进修戒定慧三学信愿恒那么三要那么依所修的种种功德再回向弟子众等的父母师长知识坛业法师眷属人亲在座那么再求通晓三藏诸烦恼，通得智慧增福报，普愿灾障喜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再就地吧，请站起来。唱这个观音菩萨的赞准备好了法器。严禁的这个功课做过了。那么做过之后我可以说是按照做的情形和大家解释指点让大家了解才好。我们到时候呢应当像传戒一样先有个
研习才好，先练习练习。因为我年老啊，那么再加上诸位都是女众，我就不便很去教。再就是因为今天呢，我们参加的佛期啊，人太多了。学院长他报名，这个报到底有多少人？500几十个人。报到的450，那么大家就不能绕佛了，一绕一圈的这很时间久了呢，这个所以说我想大家就不动，那么我上下走啊，那么又不方便，我就请少安法师出去怎么样？先到莲位，莲位以后是我们务实接来的父母师长，智识坛也法师眷属愿亲在主，先到莲位，那么安慰。那完了再念念佛，再到入位，那么再去安慰，安慰完了再算再念念佛，就算归到这个念佛堂西方三圣前面归位，归位我们最后怎么归向啊。那么普通啊，这个波水温泉呢是念大悲观世音菩萨三称，然后再念波水温，再念大悲咒杀经啊。那么又也是因为那么不能绕太多人呢，我就一个人出来，那么绕在佛前绕三遍，洒他大悲咒水甘露水，大家反一起念，你们就可以啊，就这样。那么完了我看那个本上啊，就是那个最后有摩诃般若波罗蜜三称，完了再念大乘常住三宝三唱宣读素文就比较好啊。那么像早课呀，有心经一遍，然后摩诃般若波罗蜜多三唱就比较好，所以我就照这么做。我们以后再遇着机缘呢，先要有个预习，要个严理，那么这个还要做得好一点啊。那么顶着读书文呢，这都求观音菩萨加倍，所以就唱观音菩萨的赞，求菩萨加倍啊。那么到莲位入位都安慰了，那么然后我们的再回来，这个中间念念佛呀，表示这个上恩法师领着四者师都回来了，回来我们总把这个严峻的功德呀一块回向啊。那么我看那个放猛山呢，有这个众生无边誓愿度，烦恼无尽誓愿断，法门无量誓愿学，佛道无上誓愿成，这四句偈吗？是这四句偈观想啊，是亡魂也了解四弘誓愿的意思，那么都发众生无边誓愿度，以及佛道无上誓愿成的心。那么我们这么念呢，观想亡魂呢，都发这个四弘誓愿的愿啊。然后又念自性众生誓愿度，自性烦恼誓愿断，自性法门誓愿学，自性佛道誓愿成，又这么再念自性众生誓愿度四句，这是理的四弘誓愿。前面是众生无边誓愿度，是誓的四弘誓愿。那么有誓的四弘誓愿，我们就观想他们亡魂呢，都跟着我们发四弘誓愿，发这个大愿，发大愿能脱苦，亡魂脱苦。完了，那么那个这个蒙山的本啊，以及堰口的本啊，还叫我们观想啊，那么这些众生都知道。众生由自性所现，所以自性众生是愿度，烦恼是自性被无明所遮蔽了而起烦恼，那么无尽是愿断啊。那么转过来我们信佛了呢，那么知道由自性，那么发心就法门无量是愿学，由自性那么发菩提心，佛道无上是愿成，同时念的时候还观想啊，这亡魂呐、啊，我们今天晚上就观龙天八部啊，那么一切众生，我们共的莲位入位啊，
五十几来的父母师长就是参与法师眷属愿尽在都知道自性众生无边誓愿度这个理，以至于佛道无上自性佛道誓愿成这个理，同时就发四弘誓愿，这个功德更大。我就想，那么怎么这么发就得利益吗？那么有亡魂啊，那么他能挑拨人这个心呢，就想自杀啊，那么就想着那个死啊，那么转过来我们就叫观想亡魂都发愿众生无边誓愿度，都发愿那么佛道无上誓愿成，那么同时都发愿自性众生誓愿度，自性佛道誓愿成，这样的我们这个心理坚强加持到这个亡魂心里头，那么影响到亡魂所作祟啊摆弄，那么促使这个人自杀，那么我们替亡魂那么发心，他众生无边誓愿度，他怎么能叫众生自杀呢？众生那个无边佛道自性佛道誓愿成，他也就不能挑拨众生，那么要自杀呢？所以他都要想佛道无上誓愿成，又都知道自性的佛道誓愿成。那么，所以我们这么样照这个文要至诚恳切，好好回向啊。那么龙天欢喜，三界阅读灵宗守护切然宗等真宰，他赞叹我们，也可是还感谢我们。我们真正祈祷我们全台湾以及全国啊，那么全世界的众生都是祈福保安平安，都能我们大家四五百人都能庄严无上菩提。普愿法界圆成功，那么要紧认真，印光大师皆称净净，妙妙妙妙，我们认真就这么回向，就功德力无量，还是真得利益。我们要是马马虎虎的，就不得利益。那么今天呢，差的是这个法器没有先演理演戏一遍，应当先演戏一遍。那么这些情形啊，我等以后僧伽进修班啊，我等再和大家一同练习练习啊。那么今天晚上到这就是圆满了，这个时间很晚了，差十五分就十一点了。那个明天照说呢，我们还是勉强一点啊，还是四点打板，比平常呀晚半个钟头，四点打板。我们早课呀，做完了哈，我在佛七集中尽量早斋午斋我不这么讲开始，错不有事情宣布，没有事情早斋午斋，那么赶快吃完了大家回疗房去休息去，我不得讲话，我要讲话我在早斋前头一直讲，有事们提一提，用功方法讲一讲，那么午斋前第三个想讲，所以早在午在我都不讲，这样大家能多休息一会儿。我们明早也是这样，明早上就是四点起来，都是早一点，可是那么早在后午在后大家再好好休息就好啊。那么要是大家想着一切都如法，想休息就能休息，要紧大家都要遵守规矩，都不讲话，都不讲话，大家就都休息了，你讲我讲乱糟糟的，怎么休息？讲的人也不能休息，那么被人吵闹的大家也不能休息了。所以规矩要严肃，严一点，大家功夫才能成就啊。这个规矩我负责任，我还要请那个廖老居士。廖老居士一天呢拜一千拜，他和我多少年呢？那么他现在练习能办，比我还能办，他身体好，事情他都退休了，有他的公子负责，他在家里就这么用功办。那么莲寺打佛机他也去，那么这门打佛机他帮忙呢，他也来，他很能办啊。那么再就是关老师各佛学院去讲佛讲学呀，那么我也请来了，
啊，我也请这个。那么，关老师可以说是，那个老来呀、啊，那个身体还那么好，还那么强壮啊。那么我的相反呢，我没有力量拿了，我也不能去打呀。关老师可以能代替我，我就我拿着那个相反，我就交给关老师。晚上大家不守规矩啊。那个关老师，那么就拿了我的香板，啊，那么和我联络好，可不可以打呀？我说可以，啊，关老师就啪一下子，啊，打得哭啊叫啊，也没有人管，啊，那么要多讲话呀，我在我山里头，我带的那个塑胶的那个半仓杆啊。那么我就把他嘴给他封上，啊，封上会要是乱讲话呀，那回了家我都给他回了回家了，啊，孙子都问阿妈你等来呀，阿妈公鬼公被出来了，啊，嘴跟他封上了，我说阿妈你得了一心不乱了吗？哦，阿妈公鬼公被出来了，啊。隔壁人请假病，又看到阿妈打个火机回去是嘴叫人家封上了，金牌矿啊。那么我就不客气，你问了是阿妈啊，无论是居士是同学，我该封嘴交给个封，要紧的打火机一心念佛的讲话讲的，那么影响大家，自己心里也乱糟糟的啊。那么这个大家都知道我的规矩严呢，我打回去都愿意来。既然愿意来，你就要说我的规矩才好哦。啊，那么今天就到这就可以了啊。到这个要大家就出班了。嗯，师傅。那么这个薛院长有什么话发表？报告师傅，明天是第一天，是4:30打板，不是4点。4:30打板。这个4:30打板，5点到佛前，天都一定都更，哎，所以我找个4:30，哎，那么总是要这个威诺斯的代表这个义德寺代表少安法师要求你。那么大家也看，那么路上很辛苦，晚上这个洒净一拖到好都11点了，那么棒棒棒，我这次就通过了。那么明天早上4:30打板哦，那么5点就起香就轻松的念念佛，我们会做，那不累我就做起香的功课，我要累了就是早餐后，最好早明天早晨做起香功课。才好啊！那么4:30大板，那么5点来到佛前，我们就做第佛期第一炷香的功课喽啊！那么就这样好了啊！那么大家就念佛出班，那个香板现在放在哪？啊，我没拿出来，放在我那门纸箱子里头，嗯。那么我拿出来，那么给关老师拿，那么熏点，或者我也去熏熏点，我先呢放猛山，放完了我就跟着关老师去熏点，现在关老师熏点，等着我放完猛山再和关老师在一块儿熏点，廖老居士那么再跟着熏点，你一看看大家都很循规蹈矩的都休息着，我就回来带韦陀菩萨把这个香板就交给韦陀菩萨，我都照着大家韦陀菩萨你老人家慈悲，我就去交代哈。那么现在就宣长生发话发表，等一下念佛出班之后，请护清学长到现在开会，那么开会尽量时间这么晚呢，就扼要的开。
那么赶快大家都让人休息。再是那么担任知识的人，大家轮班啊，轮班休息，轮班工作，轮班办事，这样啊。那么我先退出去啊，我那个退出去，大家就念佛啊，念佛刚的我这个鸠大师薛云长，那么就招呼大家就念佛出发啊，我先那么出去，你们就打着小木鱼啊，这样到时候打个重力幡都可以，现在都打小木鱼，我打引磬，我到门口我就不打了，你们就接着引磬木鱼也好啊，再没有事了嘛啊。南无向上赞，这个，好，那我们就回去。